好多妈妈都认为川贝炖雪梨是止咳圣品。那么为什么有的时候吃起来效果很好，有的时候却看不到效果呢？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川贝和雪梨。川贝性寒，润肺止咳；雪梨滋阴，润肺降火。如果要是因为痰热或者是肺热引起的咳嗽，那么它们两个的组合就是完美搭档。第一呢，我们来看痰热引起的咳嗽和肺热引起的咳嗽，它少痰或者是无痰。它有痰的时候呢，痰色黄稠，有的时候呢会伴有黄色的鼻涕。第二呢，我们要看它的舌质，它的舌质很红，这就说明它体内有热。同时具备以上两点，那么我们就可以给孩子吃一些川贝炖雪梨。那么如果不是以上的症状，我建议大家千万不要给孩子吃。如果孩子的痰多稀白，同时又伴有流清鼻涕，那么就说明他是因为风寒引起的咳嗽。这个时候我们再给孩子吃了寒凉的川贝炖雪梨，那么不光是没有效果，而是20天之内他的咳嗽是不会好的，反而加重了他的病情。所以妈妈们要注意了，川贝炖雪梨并不是万能的止咳圣品。好的。